写这首歌是为了存一心的仁义感，把爱好中的鲜红做成你的红地毯，在你的歌声里和微博似乎是很诚意满，可是我下了最高品质却听不到纯净版。有人在挣扎着已花光了力气，那下岗的生涯是逐渐塌方的记忆里，痛苦的机遇它却在压藏着碧玉，开得越茂盛却越他妈的扎根在地狱。有人照亮黑夜，有人做着器官零售，有人把光鲜亮丽诠释成了衣冠禽兽。假如你去留是全因他们密谋，这一出戏剧也出现在过1806，这是个到处在游山玩水的金链刺头，虚假的经济下连住宿都会漏着风。如果是压榨他人换取来的音乐自由，我宁愿一辈子都不碰这个麦克风。是不知道还是看不到这伤悲，是多少年的积蓄在你身上浪费，他们在想着怎么才能作为王位，愿世界把我心念握着粉红色的蔷薇。是不知道还是看不到这伤悲，是多少年的积蓄在你身上浪费，他们在想着怎么才能作为王位，愿世界把我心念握着粉红色的蔷薇。那就把你说的话全部都当放个屁吧，早晚会有人能够摸出你的下步计划。你那份虚假的善良明明是夹着欲望，是多少家庭一辈子的支出不知去向。如果是晴天建立在他人的雨夜中，用零下20度的暖炉换取你的金马桶，每天都以泪洗面，沉寂在了喜悦中，要不要在这21世纪里建个兵马俑。你是否曾经也看过了表面的公允，却在黑暗处理秘密坐着安置沙发。你看不到的是那些